有人形容政府是左手扛债务，右手扛水泥，不断建设却不怕债留子孙。而这些建设到底带来什么成效呢？去年总统大选后出现第一笔大型的计划补助预算，就是所谓的扩大内需。中央拿出了583亿补助地方建设，在当时就引发了一些争议，包括在8天内要提出计划送交中央，而且要求在1年内完工。不但草率决定建设目标，也忽略了施工品质管理的重要。我们进一步翻开审计部今年所提出的审核报告，令人惊讶的是，这么一大笔预算的执行率竟然只有30%，而原本计划可以提高0.45%经济成长率的目标，2度下修后只有0.15%。继续来看我们的追踪报道。你看那个摊子箱的标志技能，好大红人气，红人士气。还好他会拍马屁，不然我们这三座线哦，再过100年也没办法拍。啊，后面就直接到马家庄，就到那边为止了，就没有了。早上7点上班了，基隆人的痛苦从坐车开始。站牌在这里，这里是哪里？镜头拉远一点，真相大白。基隆人就在钢筋裸露的围桥下，在大马路上，在老旧的铁皮雨棚内排队。人行道变成公车站，在台北业者肯定吃罚单，一样缴税给政府，却只有二流的搭车环境。该说基隆人脾气太好，不觉得委屈，但难道不应该生气？开没有用，开出去之后过没多久，它这样摆烂，还是又没有用啊！你怎么抱怨都没有用。如果没有人写过信啊，去公路局投诉过，没屁用。生气是没有用的，对啊，很无奈。就算选的，一样啊，国民党、民进党都一样啊，大家没有重视到人民的这一块吧？拜托重视这一块吧。搭火车的也有同样的心声，半露天的月台遇上总是下雨的基隆，成就这么一段只手遮天追火车的戏码。虽然偶尔误点，但是尖峰时刻密集发车，台铁有在努力。当然，比起1分钟一般的台北捷运，基隆人还是羡慕。就像基隆跟淡水就有点像啊，一样的距离，可是搭火车会比较不方便，因为车次比较少啦。这不是喊了很多年了吗？因为其实路线比较难啊，因为我们这边要经过山路啊，捷运的话不可能开线通过来，对，所以这比较难啊，是真的。对。人开的话是最好的啦。这是一个40万人口的港都，也是通勤比例最高的卫星城市。一天有8万人进出。有人说基隆是台北人的厨房，饿了就到庙口夜市。反过来说，基隆是基隆人的卧房，起床上班，回家睡觉的地方。台北很近，也很远，谁来执政，都用同样的方式解决。新路新桥对基隆人来讲已经够了啦，因为基隆那个高速公路其实就直接进到基隆市区嘛，哦。然后也很多那个火车或者是公路局的车子，国光号其实非常多，因为我过去其实也都是这样在上班啊。谢国庆一边聊着20年的通勤经验，一边带我们去找基隆的新建设。这就是隧道口，隧道口对，已经在动工了，对，已经航天快打通了，快打通了，通到就通到福隆，哎。基福公路进行中，到台北多了一个方向，用建设表示基隆没有被遗忘。谢国庆看来好像不太需要。有一条叫做万瑞快速道嘛，那条道路像 我以前要去八斗子或瑞芳，大概都要花大概30几分钟的时间，现在15分钟就到了。可是我每次上去就发现其实没有什么车子在走。是要给大卡车走吗？哎，对对。可是有大卡车在走？嗯，几乎没有。非常少，那个路的那个使用率其实非常低啊。
连续第十天下雨，灰蒙蒙的天色，基隆人已经习惯了。天气不会打败基隆人，二十年来不变与不变，才是这个城市最不快乐的理由。或许基隆人会说，有建设总比没建设好。如果建设多了后遗症，甚至被当成笑话，问题更大呢？台中县潭子乡的经验是这样。